GoFarma 教程，跨境电商建站工具，选品才是核心。那么你不要把精力都花在什么跨境电商的这个建站系统选择上面，这个选项是非常多的啊。这2年还冒出很多新的非常 popular 的这种跨境电商的建站系统啊。实际上它的本质都是一回事情嘛，对吧？包括像我以前的 WordPress 它加载一个插件叫 WooCommerce 的商城系统，它也不是可以搭建出这种跨境电商的商城嘛。这种选择很多，你根据自己需要去操作啊。Shopify 这种呢，它就是讲起来就方便一点，对吧？那么你就因为 WooCommerce 这个插件的确很难它功能很强大，很繁琐。那 Shopify 它就抓住了这个一个市场契机，他就说，哎呀，那么多麻烦东西你不用管了我帮你一键搭建你就按什么月租费什么就给我就行了，对吧？所以说 Shopify 这2年也比较火当然也有其他的那种跨境电商体系很多，甚至有些全免费的其实也是工作的只不过可能你不知道有些全免费开源的这种系统，就是你需要一下后期的二次开发你自己稍微有点能力或者请人帮你二次开发修改一下适合你，其实也是工作，反正选项是很多，这些都不是问题，真正的问题在于哪里？在于选品你要做跨境电商的话，选品是关键这里边我给大家讲一个非常简单的常识吧。那么你要卖的东西肯定是对方在什么超市里边不容易买到的东西，对不对？对方超市里一抓一大把，又不用交运费，不用等，那你这个产品有什么优势呢？是不是？那么有的人就要反驳了，他说那你这么说，亚马逊也没法做了，人家亚马逊怎么做起来的呢？亚马逊靠的是海外仓加便宜，你听得懂吗？比如说我是做数据线的，手机连接的数据线那本来他到沃尔玛去买，那可能比较贵可能我不知道美国什么价格可能$5一条，对不对？那么亚马逊不是后来搞了海外仓吗？大获成功吗？比如说我国内的，我深圳华强北的公司，我专业卖数据线的我就发几个柜发到美国的亚马逊的海外仓里边那你发货就方便了吗？由亚马逊统一帮你配货，是不是？那你这个数据线你可能只要卖到$3包邮到对方手上，我打比方那这样的话，其中有$2的差价，人就是这样。凡是日用品，你只要记住，只要你价格便宜客户自然会从犄角旮旯冒出来哪怕他不需要的时候他也会买你几根数据线，因为他知道，这个东西在沃尔玛是$5一根，我以前买过的原来上当了，现在只要$3甚至$2.5就搞定了我到亚马逊去下个单子，就这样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如果要做跨境电商独立站的人，你这个选品就不能选数据线这种东西，你要选什么？你要选他在沃尔玛拿不到的比较特别的为什么假发好做？假发金额高，很多还是定制的，那我就包邮，我给你发过去不就行了嘛，对不对？500上千美金一顶的假发，你这运费$200人民币，我肯定能承受的，对不对？甚至可能你走专线的话，还要不了这个价位所以这种生意就可以做包括一些工业配件，对不对？它有些配件在国内是不稀奇你到五金市场、到电子市场一抓一大把，但是到国外就不一样了。国外的话，它原装的，包括汽配，包括工业什么电器配件，你西门子的或者是原厂的汽配，它会很贵很贵，死贵，贵的当地人家都觉得无法承受那你这个时候你中国出现一个生产什么副厂产品，这样这个也不是假货，我讲清楚，我这不是西门子的，对不对？那我这个东西我跟你讲清楚，这可以跟你这个西门子某个型号的电器元件可以通用的，这个人家就会上。而且工业配件它价值也很高，你也不知道它多少钱，它一个工业配件几十美金上百美金不稀奇的，上千美金都有。那你这种运费你也能承受，而且这种海外的客户他就很稳定。为什么？他是刚需，他东西坏了，比如说他一个设备，德国进口的设备，我也不知道他在哪里他可能在越南，德国进口的设备坏掉了，现在要一个西门子的电器开关原装货价格很贵，对吧？天价。好，现在你既然中国出这个东西
能顶的成本只有它1/10、1/5，那这单子不就来了吗？对不对？这种也是能做成功的跨境电商独立站的也就是跨境商城这类的。所以说选品才是关键。至于你用什么系统，在我看来根本不重要，对吧？能用免费的尽量用免费，对吧？那你后续没有麻烦。你有些东西，你有些用收费的，他还要跟你谈什么分成啦，什么七七八八，哎呀，何苦呢？一旦要分成了，你事情不就来了嘛？各种各样的乱哄哄的事情都来了你免费的站嘛，或者说你一次买断的也可以，对吧？有些网站，像我们 GoFi 的多元建站，我们就是一次买断你买断就行了嘛，你后续你拨续费也不要紧一次买断这种源码装在你服务器上，定定心心的，多舒服好谢谢大家。